晚上吵了，整洁一点，整洁一点。好了，你要吵多，医生都说要控制，哎，吸精了嘞。喵喵，到时候可以多吃点。你刚和我去表哥那挑粪去，再保护啊。喂，我现在裤子好紧哦，也没得换的，我去街上买一条哈。去街上又要去吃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不要用，我不晓得。嗯，再坚持，厦门很快就升了嘛。你要准备一下走了。喵喵，刚刚都还在这边啊。干活的时候又没热情啦。喂，师傅，我是自己去了。我们深情的对望，我们不是还差。麻烦回吃，我就不去，给你带过来啊，赶紧来吃。把你刻在心上，让我每天永远想。还是不吃了，都跟他哥有骂人。你别吃了，他娘又不在，少吃点行吗？好，多带点看书。在。哦，我你买水果喽，家里面还有榴莲，拿来吃。那朵榴莲应该很贵吧？一整箱都有了，而且闻起来很香啊。对啊，这是泰国的金针榴莲，跟普通的榴莲可不一样，还没打开就闻到香味了。你就是远方，把你刻在心上。哎呀，现在真是一分难求啊！这个笨了就不要跟我借。一见我们二十六块，点点进山坡上走哦。在身旁让我世界发亮。我们不是海棠，爱是唯一信仰。我的爱你欣赏，你的爱就给我收藏。迎着别人羡慕目光，我们一起陪着时间成长。老师，这个煮着南京咋吃？都可以。我们就做红烧，可以。在月光照前方，是希望。经过时间的最初的惆怅，真心的模样，我们深情的对望。我们不是海潮，有你就是远方。分你个真心伤，正要打电话给你们哎，我还弄到回来拿碗哦。好了嘛，不要再玩了，回来。明天再摘路嘛。你在身旁让我世界发亮。我们不是海棠。给你买裤子没有嘛？买得啊，你早说的我们去街上呀。你要哪得劲我不晓得。你要买个自租地以后嫁不出去嘞。我才不管这些哦，我说又不是女生。男女平等都一样，晓得吗？现在老公还晓得这些哦，老公都可以吃啊。白白小米现在要多吃点。我还想起爸爸喽，还吃不吃喽？你也怕欺负到老婆不是？